哈哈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葵。我一直有一个梦想，就是拥有一条假豆的 CSM 腰带。虽然目前呢，我正在和 CSM 假豆腰带，我俩正在双向奔赴，可是现在实现起来也是有点困难，经济条件不允许。所以呢，得先买一个简易版的玩玩，尝尝鲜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玩一下这个号称有假豆小 CSM 之称的简易版啊，不是。这个传奇变身版的卡布托假豆腰带，看这盒子不太新的样子啊，对，没错，还是买的二手，果然还是二手亏，这没办法呀，新的加价呀。我记得预定的时候最便宜的有160的，你现在我这个二手锦拆橙色的都要我180，假豆还是妥妥的理财产品呢。那行，那咱就看看它为什么涨价，它是不是真的比 CSM 还牛？哎，我去，好像真的是有点东西啊，这个质感是真的可以啊，哎呦，太帅了哦。它只需要2节纽扣电池啊，行吧，那这虫子先恋恋不舍的放到一边，看一下这个底座。相比于虫子呢，这个底座它就，哎呀，这个底座正面没有涂装呢，是在情理之中。这个背面偷胶呢，也是在意料之内吧。这边呢还有一个固定虫子的卡扣，带子就没啥好说的了。简易版上都是用的这种规格的带子。听说呀，已经有民间大神制作出来了仿 CSM 的改装带，这个呢以后咱可以尝试一下。那么 OK， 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来听一下它的音效吧。欢喜。Cast off. Clock up. 来打 kick。太帅了，太帅了！因为简易版是不发光的，所以说呢，这里是贴纸，还有虫子本身。你看这虫子这小眼睛，相当的好看，相当细致。我提醒大家一下子，千万别把这眼睛看成鼻孔，不然你就回不去了。简易版的假豆都这么帅了，我很难想象 CSM 得帅成啥样。那这脚全是合金部件，那你不感觉很爽吗？高低弄一条 CSM 的假豆。那既然假豆腰带这么帅，那咱不来个变身吗？不行。卡斯奥。哈哈哈！那么变身变到这里呢就结束了。如果大家觉得变身帅的话呢，不要忘了来一个1键3连哟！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如果本集视频点赞过6000的话，下一集我就把龙骑的简易版弄回来。那么好了，本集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我是葵，我们下集视频再见。Cast off。